台北名人社会住宅就因为公设坪数多、租金高，引发这样的争议。那我们一定是继续追相关类似的状况是如何？独家掌握到木栅社会住宅51坪三房型，阳台同样是有7坪，10坪大约就是30坪左右。如果以10坪换算租金的话，1坪要价1000元以上，也让市议员痛批了。社会住宅没有标示清楚虚坪是还有10坪，这样的做法跟黑心房东有什么不一样？里面的格局，不管是一房、两房、三房，它都有一些，就是，比如说阳台太大啦。名人社宅公设坪数太大被炮轰，这一回又爆出租金同样破4万元的木栅社宅公设坪数同样很夸张。摊开数据一看，51坪三房型，10坪数也只有30坪左右，阳台同样很大，占了7坪多，而公设部分则有大约10到11坪。若是扣除公设，换算下来一坪就要1050元，比名人社宅一坪920元还要贵。室内空间哦，大约都只占，公开招租的6成而已，所以也代表就是说有4成是所谓的阳台附属建物或者是公社。殊不知这个社会住宅居然也把这个公社还有附属建物都放进去哦，这样子就感觉很像黑心房东啊。还有房仲点出，以4万元的租金来看，木栅社宅周遭行情，租客其实能有更多选择，社宅恐怕不是优先首选，尤其没有家具更是大大扣分。大概是便宜一点点啦，但月末是可能便宜1成多左右。木栅社宅的部分，你可能要搭这个接驳公车，好，那湿气也会比较重，在这个工作上可能就是生活技能比较不是那么样的成熟。而对比距离不到1.5公里的新龙社宅第二区，36坪三房型，租金21100元，10坪约25.8平，换算下来一坪只要817元，距离这么近，价差却差了200多元。市政府我觉得，社宅是真正要照顾年轻人跟年轻家庭，但对于这些人来讲，其实室内的坪数才是他们真正最重视的哦。随着社宅内部资讯一一曝光，租金风波又在延烧，北市府该怎么除灭灭火，市民都睁大眼睛在看。记者林顺，我们选台北采访报道。